接下来我们简简单单来修一张卡。这张卡呢，看上去应该是没有修过的，因为显卡的流通性太强了，不像电脑一样，坏了就坏了，不至于啊你卖我，我卖你，转来转去的。但是显卡不一样啊，它就这么小的一个小个头，坏了以后啊，找这个修，找那个修啊，找了800遍了啊，都修不好了。好，挂到网上，你卖我，我卖你，转来转去的，一张卡带动了整个二手网的 GDP 啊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收到的卡修过的也算是正常现象，不光是我们，很多地方都是这样的啊。另外呢，我给大家讲个事情啊，就是到我这里修的话，不要发到付件啊，发到付件的话，你们等待的时间会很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要找到联系人，所以说呢，这个需要时间，而且我这里当天到的卡也不可能修到，一般都是3到7天吧，才有可能去摸到你的卡。如果再发到付的话，时间会更久一点。我之所以之前说发到付，可能大家曲解我的意思了，就是说你在闲鱼买的坏显卡，因为咱们3方嘛，也没有见过面，互不相识，只在互联网见过，所以说呢，会导致很多问题出现。所以说呢，我建议就是卖家发过来到付的话，我们拆开什么样，咱给买家说一下啊，你这个卡被大修过的，是吧？上当了，还受骗了呀啊，各种问题，到时候咱们一总结，方便去解决。你们自己的卡的话，在家里全方位的拍照，是吧？核心、显存全部都拍一遍，这样呢，你发到我这里，我修的也放心。要不然的话，一旦出现什么差字，到时候讲不清楚了。所以呢，我相信在座各位都能够理解，经常看我的视频呢，你们都懂我的用意啊。这位仁兄他这张卡没有过多描述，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吧。因为这个型号的我们上镜的机会比较少，所以说呢，今天我们来拍一个这个型号的显卡维修视频。A5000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啊？可能消费级的显卡，大家都知道啊。但是这种服务器卡，也就是说那种图形卡，很多人可能没有怎么接触过，但这种卡都非常贵的，它比4090还要值钱。现在二手的应该在1-2万吧，那个样子。不过这卡的话，我看还有个防呆贴，而且根据这位仁兄的描述的话，我感觉这卡的话修复率还是非常高的。只要一会儿我们测量核心不短路，这张卡呢大概率是可以救得活的，应该能帮这位仁兄挽回一点损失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拍一期视频吧。咱们从这里测就行了，大概测一下，8个对离子，1.8，还有显存供电都不短路。它这种卡的话，显存供电对离子应该本来就比较偏低。好，我们把主要的供电都给它戳一遍。这怎么有个地方开路了呀？一会儿看看什么情况再说吧。我们量一下这个顶部的12伏啊，顶部的12伏正常 ，PCI 的刚才我们量过了，也 OK 啊。没有明显短路的话，我们上电就没有什么风险了。这种卡的设计跟3080没有什么区别啊，都一样修。刚才给客户修那个 Pro 6000也是，我们就是用那个5090的公版啊，上面的元件来代换的，基本上都差不多。但是还有很多地方不一样的，因为这种图纸不好找，所以说我们修这些稍微高端一点的卡，可能需要拿着这些料板参照着。所以说呢，很多仁兄都感觉到啊，修一张卡你换个小零件不值钱，不值钱，但是我们的技术这个经费比较高。刚才我问了一下，人家的这种点位图图纸是没有的，你就花10万8万你就买不来。所以说我们要一点一点尝试，有的很快啊。今天上午一个湖北的这位仁兄，他自己的服务器里面有8张卡，坏了一张，他是没办法工作了，所以说他大早上我刚开门他就过来了，还好大概1个多小时给他搞定了，比较幸运的，开心的走了。我们上电吧，先上电看一下这张卡是怎么回事啊。其实我修东西就是想着没事的给大家唠一唠，聊一聊，咱们都相互理解。之所以这几期视频老是讲这些东西，就是啊，遇到很多事情啊，好了，它的供电接口跟我们正常卡也一样啊，可以看到供电不正常，它断一下电是我主板的问题，不用管它啊，0.2安的电流，风扇不转，供电不齐，我们直接拆开吧，再看一下怎么回事。好了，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我操，终于拆开了，可以看到漂亮吧？这里刻的像钟表一样。这台正儿八经的是一手自用卡。啊，这时候呢，咱们给核心来个特写啊。外观来看的话，没有明显的烧伤。我们再来精确一下这个各个供电。
啊，1.8伏正常，P 叉也正常，显存供电 OK， 大的方向没问题，其他都是小 case。我先观察一下，这里是5伏。好了，这张卡呢已经找到问题了，它这个5伏这里短路了。刚才我们不是量了1.8，还有显存供电都正常嘛，1伏，但这个5伏的话它是微短路的。接下来呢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，是不是正常的话哪有17、8个，300多最低的。因为这上面的芯片太多了，我们要想快速的定位是哪个芯片导致的5伏短路的话，我们可以采用烧机大法，烧下机看看哪个芯片发热，我们就能确定这个5伏贯穿到哪个地方了。它是5伏的供电，我们可以调一个2伏或者3伏的电进行烧机，电压太低的话也烧不出来，0.3伏吧，这样安全。开始，我操，这板层里面怎么发热呢？这个位置我看背面的话，这个大电容，我操，电容坏了。这都好办了呀，这卡，这个电容的话，我们给它取下来吧。取下来以后，我们再看看，1个、2个 ，OK， 这背后有2个大电容，咱们给它拆掉了。拆掉以后呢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啊，风浪表，确定一下，看还短路不短路。哎，我去，这么轻松就秒杀了吗？啊，坏了2个大电容。这时候呢，我们把它焊板处理一下，补2个电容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找一个3080吊板。好了，找到了。啊，这2个电容位置都一样。OK， 这2个电容呢已经完美的换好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啊。其实搞维修就定位问题，其实一旦定位到问题的话，解决问题那都是分分钟的事儿。像那没修过的卡爽不爽？有请在座各位你们说一说。这是这样的。修东西一修卡省事，但是一旦一修不好的情况下，你再去修估计都不好修了。这种很有可能这张卡呢已经被我们成功秒杀了。咱再试一次啊，开机，哎，可以看到啊，电流上来了，2.2安，1.8安，电流非常的活跃啊。B2停顿一瞬间，99成功点亮，欧了。好了，散热呢已经非常完美的平装好了，接下来呢咱们上机测试啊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把显卡固定在咱们这个测试平台。它这种卡的话，不是跑游戏的，所以说你要跑3D 啥的，它根本过不了。我们都修过很多了，我从来没见过哪个这种 A5000能跑过3D Mark 的，都是90%几不及格，因为它的散热也一般。好，这是我们观察整张卡 B2， 可以看到停顿时间99。哎，果然不出我所料啊，屏幕成功点亮，华为 logo 呢已经出来了，咱们直接进系统吧。阿里塔 A5000， 可以看到24G 的显存。这时候我们用甜甜圈稍微给它压力测试一下，主要看一下温度效果。开始，啊 ，TDP 干到100%，它的功耗并不是很高，它这个核心频率看上去也不太高，其实跑3D Mark 应该就会上去了。只要瞬间没有高温，就是温度没问题的。我们直接给它跑3D Mark 吧。好了，准备就绪，让我们按一下开机。好了，风扇已经转了，咱们观察好屏幕啊。好，已经成功点亮。我把镜头稍微离近点，咱们再来跑一下3D Mark。这时候我们直接点压力测试，2次轮开始。我们另外呢把 GPU 杠 Z 打开，观察一下它的功耗。刚才我们跑甜甜圈不是功耗很低吗？好，就这样放在这里吧。啊，目前这个状态的话是1700左右是正常的。刚才一跑甜甜圈它就不行了。卡是没问题的，因为我们这一种见多了。可以看到3D Mark 压力测试没有通过，很遗憾，99.4%，跟我说的一样吧。它这种图形卡的话就不可能跑3D 能过的，它就不是让你玩游戏的。因为这卡的话没有大修，所以说其他的应该没啥事儿。我们给它跑个游戏吧。好了，这张卡应该是无大碍了。刚才在里面的平台跑了将近2个小时游戏，中途没有任何毛病出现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我又拿到外面的平台，现在呢又跑了1个多小时游戏了。中途也没有发现任何异常。咱们看一下3D Mark 在这台电脑上通过率啊，可以看到95.7%，它跟卡没有关系，它这种图形卡就是这样的，通通跑不过。之前刚修的时候我以为不正常，后来修多了我才发现，个个都是这样的。啊，黑神话在这里稳定的运行，可以看到 TDP 97%左右，啊，核心的频率也能够轻松跑得上去。
好了，这张卡呢就这样完美的修复了。本期视频我们暂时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点赞，咱们下期再见。